我们要求我们的工会代表我们，可是呢，公司只给我们个人的合同，在这个ILO law之下，我们没有选择。我们已经被告知，如果我们不喜欢这个合同，就别去工作了。这是一个自由的国家，为什么我们不能选择工会来代表我们？我们失去了选择的权利。Authorized P. Bastian, AMW Sydney.